以往的整日里妆容可怖，我却从未发现她如此貌美。这是九公主，没了往日那些丑陋的装扮，她竟连素颜也如此好看。可恶！自从我骗他叶哥哥对那种艳俗的妆容情有独钟后，这草包便一直深信不疑，日日顶着一张鬼脸。今日怎么突然素颜现身？以他的美貌，不行，我绝不能让他用这张脸将叶哥哥勾了去。公主，虽然叶哥哥并未与你圆房，但你也不能和别的男子做那种事。叶哥哥手握兵权，又是大楚战神，更是先皇亲封的世子，你这样做，你这不是让天下人耻笑叶哥哥吗？郡主这说的什么话？我这些可都是你叶哥哥亲自种上去的，怎么到了你嘴里就成了我偷人的罪证？难道郡主那些温柔贤惠的名声都是装的？不是的，叶哥哥，云儿不是这个意思。你这新婚之夜差点将我掐死，为的就是这一朵假惺惺的盛世白莲花。世子爷，您这眼光真不怎么样。九公主，你何必咄咄逼人，这样羞辱我呢？那就请问郡主，你当着大家的面羞辱我偷人，是何居心？我只是一时失言，并非有意的。一时失言？那你这失的言未免也太多了吧？我这一身狼藉的名声，可都是拜你自己失言所赐。他怎么有些不一样了？叶哥哥，云儿不是那个意思。我知道，九公主她就是不想让云儿亲近你，所以才如此打云儿的脸面。云儿不在意的。郡主，这才叫打你的脸。你怎么能打我们郡主呢？我打你就是打你了，我还需要挑什么日子吗？你侮辱当朝公主，给你一巴掌，算是免你死罪，还不赶紧跪下给我磕头？世子，你看他平时就是这么欺负我们郡主的。叶哥哥，云儿没事的，云儿只是不想与公主发生争执，不想让叶哥哥你为难。毕竟云儿最讨厌的就是那些只知道争风吃醋、心胸狭隘的后宅妇人。嚣张跋扈又温柔小意，男人会选谁再清楚不过。楚清哥，你永远也得不到叶哥哥的心。哼，这点小伎俩也拿来对付我？风离叶这个烂黄瓜我不稀罕，但不影响我拿来恶心你啊！装绿茶，谁不会啊？郡主，你为什么指使一个丫鬟来办我呀？你若是对我不满意的话，你大可以光明正大与我对峙。为什么要做这种下三滥的手段？叶哥哥，楚微云，这就受不住了。你这些年泼来的脏水，设下的绊子，比这可要痛上千百倍。现在不过收些利息。风离叶，放开我！你要干什么？快点放开我，风离叶！我打了你的小白花，世子是要为他讨回来吗？暴露成性，如此放荡，还真是一个不知检点的女人。
楚清歌，难道想弑夫不成？弑夫？你也配？我脖子上那些印记，可都是你新姑亲自送上的贺礼。那你如今究竟意欲何为？很简单，我只要世子一封和离书。楚清歌，当初你以命相携，要求赐婚，如今却要在新婚之夜和离。你当我国公府上百条人命在这陪你儿戏？世子，边关急报！公主，奴婢刚听说那边边关告急，世子明日便要出征。太好了，终于不要跟那个臭男人待在一起了。还有，太后娘娘怜惜您新婚，不忍您独守空闺，特旨恩准您随军同行。随军？军营苦寒，您自幼娇贵，哪能受得了这种罪啊？虽然说太后娘娘一切都按最高规格来给您安排，可是那毕竟是刀剑无眼的地方呀。正合我意，前世我也是一名军人，不论战地指挥还是医疗救治，皆是我之所长。这深宅困不住我。巧儿，收拾行装，明日即刻出发。此番莫成一役，不仅要大败北秦，更要扬我大楚国威。是，臣定不辱命。你和青歌新婚燕尔，哀家不忍你们两人就此分离，故而下旨允他与你同行。好孩子，你不会怪祖母吧？倩儿怎么会怪祖母呢？能亲赴边关，见证我大楚将士守卫山河百姓，是倩儿的荣幸。此举甚是不妥。此行路途艰辛，战事险恶，公主金枝玉叶，臣担心。就不劳世子您费心了，本公主有的是你不知道的本事。皇上、太后，臣女也想请旨，愿随行陪伴公主。臣女拜见皇上、太后娘娘。公主殿下，皇上、太后娘娘，臣女听闻公主殿下即将随军出征，臣女心中着实挂念。莫愁苦寒，臣女愿意随公主殿下随军出行，还望皇上成全。楚清歌，你想借随军之名勾引叶哥哥，你也配？叶哥哥只能是我的。胡闹！青儿是因为与离夜新婚，方才同行。你跟着去，成何体统啊？陛下明鉴，臣女只是太过担心公主。公主手无缚鸡之力，臣女父亲生前曾当过将军，臣女也学过一些防身之术，关键时刻定能护公主周全。况且公主身子单薄，若是有臣女从旁照料，您与太后娘娘也能更放心。如此也好，多一个人照应，哀家也能安心些。这，既然太后也如此说，便准了。好个楚魏远，从前原主被你蒙骗，在皇帝太后面前说了你不少好话，这才让皇家对你留几分好颜色。我倒要看看你能装到几时。父皇，倩儿虽不才，但尚能自理，实在不敢劳烦郡主来照顾，到时候还得我去分心照看郡主，这岂不是徒增负累？公主，臣女素知公主您向来心气高，不过公主自幼并未习武，又身娇肉贵的，若是没有一个得力的人从旁照料，恐怕连马背都翻不上去吧。臣女只是担心你。你怎么知道？本公主一定不会骑。楚清歌，你幼时学习骑术，嫌苦嫌累嫌日头太晒马鞍太硬，不到1炷香的功夫便想着要放弃，如今你又逞什么能？是啊，公主，你看你今日的一身衣裙，裙摆如此之长，连走路都要人搀扶，
莫说骑马了，就算是身手矫健如陈女这般，穿成您这样，也绝对骑不了马。你们俩在这一唱一和的，不知道的人还以为你们俩是一对，还利落如你，你自己无能，就以为这天下人都与你一般废物。本公主身着盛装，代表的是皇家的礼仪，你有什么本事在这多嘴？啊，我想起来了，你这郡主的身份，也只不过是你母亲救了这国公夫人的恩情硬讨回来。你这身上没有半点皇家的血脉，怪不得这做事这么上不得台面。你这是在说我上不得台面吗？不然呢？楚微云，你只不过是一个郡主，本公主能不能骑马，还轮不到你在人前指指点点。别以为往日我对你不计较，你就可以如此在公主面前放肆。小九之前不是最爱替着楚微云说话了吗？今日怎么如此冷淡？莫不是这个楚微云对小九好都是假的？皇上，臣女绝对没有不敬皇家的意思，臣女只是担心公主殿下，这才言语失当。亲哥所言极是，朕念你以往与亲哥友好，故对你特别宽待，但皇家威严不可轻慢。日后你要跟公主好好学学礼仪。是，陛下。起来吧。青儿，不会骑马也没关系，日后自有下人打点。父皇放心，青儿没问题。公主，臣女言行有失，还望公主见谅。这匹白雪驹乃是罕见的千里良驹，只是脾性暴烈，臣女花了3年的时间才将其驯服。若是公主不嫌弃，臣女愿将它赠与公主殿下，聊表歉意。这可是离世子送给你的生辰礼，你当真愿意忍痛割爱赠与我？自然。好，既然郡主都如此盛情了，我若是再拒绝，反倒是不识趣了。那公主不妨现在就试试，也好让我们大家都看看公主的风采。不过，公主这身衣裙如此华丽，可要仔细些，莫要脏了才好。楚清哥，这烈马除我之外无人能用，待你被他狠狠摔下去，丢了性命，也只能怪你自己不自量力，咎由自取了。楚清哥，我知道你素来任性妄为，处处与云儿为难，但眼下不是你逞强的时候。你这身衣裳确实拖沓，但白雪姬又是匹烈马，你绝不可能驾驭得了。公主怎能如此对待叶哥哥？他可是你的夫君，夫为妻纲啊！哦，你还知道世子是我的夫君？我还以为你不要脸皮，早就把廉耻二字诛之脑后，都忘了他是有妇之夫了呢。楚清哥，你怎么变得如此刻薄？装模作样，看你能得意几时！这烈马定会将你掀翻在地。好马，这怎么可能？他居然不攻击你！何时有了这般身手？怎么可能？这个不学无术的草包，怎么会？他怎么可能驯服我的雪驹？还穿着这一身碍手碍脚的衣裙，这身手远非我所能及。青哥，真没想到啊！
不可能，你定是使了什么龌龊手段。这烈马性烈如火，除了我之外，无人能近身。你如何能做到？并非马儿性子烈，而是废物，吴佩玉良驹。你，不愧是哀家的孙女儿，这气度，这身手，果然非凡呢。青儿，你幼年时不喜欢学这些，没想到现在竟然如此精进，真是让人惊喜呀！这程青居然懂事长大了，这一身的奇术如此出色，看来一定是吃了不少苦吧。皇祖母，青儿不怕吃苦。以前是青儿糊涂，不思进取，辜负了您和父皇的期望。如今青儿已经明白了，身为公主，自当以一身本事担起这份荣耀。以往我怎么没发现她就有这般志气？好，好，好，我的青儿还是最厉害的。如今青儿有这么大的能耐，再加上云郡主一旁帮衬，哀家这心呐，总算是放下来啦。青儿可以照顾好自己的，青儿不需要别人照顾，也不想照顾一些不相干的人。太后，我好了，距大清开拔已经剩下几个时辰了，无需多言，速去准备吧。臣领命。那就多谢郡主忍痛赠马了。青哥，刚才听你一番慷慨陈词，还以为你当真转了性子，没想到还是这副争风吃醋的做派。见云儿一身劲装，英姿飒爽，你便也换上了这身装扮。东施效颦，你也不掂量掂量自己配不配？对对对，我不配。你们渣男贱女最相配。你，楚清哥，我警告你，嘴巴放干净。云儿自幼丧父，已经够可怜了，她母亲更是我母亲的救命恩人，我封家待她如至亲，我跟她之间清清白白。清清白白，清白到让她一个未出阁的女子，多年来不明不白的住在国公府，清白到大婚之夜将我掐死，去了她的庆云院，清白到全城的百姓都以为你们二人才是天造地设的一对。凤离燕，你当天下人都是瞎子，还是当我是蠢材？楚清哥，云儿她父亲是我们封家的救命恩人，我跟他之间只有兄妹之情。我看你就是勾引本世子不成，现在又换了种手段，想用欲擒故纵的手段赢得本世子的倾心。风离燕，你还真是普通又自信啊！你以为你的爱是什么稀世珍宝吗？你的爱是垃圾，孽事！楚清哥，再说一遍，是听不懂人话吗？我真的怀疑你这将军之位还能不能继续当下去。清哥，楚清哥，你越是嚣张，叶哥哥便越能看清谁才值得他真心相待。虽然这些年来叶哥哥对我只有兄妹之情，但这世子妃之位迟早是我的。叶哥哥，别生气，公主她定然不是有意针对你的，只是心中不快，这才口不择言。世子已经准备好了，通知大军，即刻开拔。是。恭迎九公主，恭迎世子爷。
世子爷，您终于来了。秦将军他身负重伤，生死未卜。你若是再不来，末将恐怕……杨副将放心，我既已至此，绝不会放任墨城百姓与将士不管。即刻带我去将军府见秦将军。是。知府，秦将军现在伤势如何？回禀公主，将军在西门附近受伤，剑促深埋，昏迷多日，城中所有大夫皆已看过，束手无策，皆言逆天法术。西门附近中箭，必须立刻进行手术取出箭头，但以这个时代的医疗技术，风险极大。幸好我早有准备，立刻带我去见秦将军。大夫说，我夫君能撑到现在，全凭一股意志在强调性命。夫人切莫过度伤悲，如今叶哥哥既已到来，定会护墨城百姓周全的。况且，如果此刻秦将军醒着，也定然不愿意见到夫人您如此伤怀。我夫君此生最大的憾事，就是未能将墨城护视周全，未能保住全城百姓。如今世子亲临，夫君他想必也安息了。我立刻派人张贴告示，寻遍名医，若是能救活秦将军，本世子了他一个心愿。多谢世子，多谢袁郡主。夫人不必多礼。秦将军他是叶哥哥的旧部，叶哥哥将他视作亲人，那自然也是云儿的亲人。郡主，您跟世子他……云儿与叶哥哥终究只能是知己。叶哥哥现在已经娶了世子妃，云儿只求能时常看到他，就此生无憾了。早闻九公主性情恶毒，果然如此，竟行这般夺人所爱之事。云郡主身份尊贵，却肯屈尊搀扶我这夫人，这般善良心性，怎斗得过那等心思歹毒之人？郡主心地善良，你要坚强，我相信定会有守得云开见月明之日。公主，我家将军重伤在身，您不能进去。夫人，刚才公主来时，您是否未出城迎接？是不是也未曾向她请安？郡主的意思是，她专程为此事来兴师问罪的。我夫君性命垂危，他居然还为这种虚礼斤斤计较，真心歹毒。公主，您不能进去。公主殿下，请您恕罪。实在是因为夫君伤势危重，才未能周全礼数。公主殿下，都是妾身一个人的错，您要罚就罚我一个人吧，求您饶过我夫君一命，求求您了。公主，您再有不满，也都是我一个人的错。我夫君为了大楚鞠躬尽瘁，如今……是啊，公主，您就算要兴师问罪，也得分个时候吧。如今秦将军都已经成那般模样了，您就切莫再胡闹任性了。谁说我要兴师问罪？公主，您在做什么？是啊，公主，我知你素来喜欢精壮男子，可是如今将军都已经病重成这个样子了，你竟然还不能放过他吗？如今我夫君危在旦夕，你竟然还对他图谋不轨，还要折辱于他吗？我只是在查看他的伤情，或许他还有救。公主，你平日里面有那么多的入幕之宾也就罢了，可是如今将军他是生一息尚存了，你竟还色心未改，公主您实在是太令人心寒了。楚微云，收起你那些见不得人的把戏，秦将军的性命不是你用来蛊惑人心的牺牲品。秦将军脸色灰暗，想必是体内
还有义务残留。确实如此，不能妄动啊！公主，你要出风头，也要分个时候呀！如果又误了秦将军的性命，你担待得起吗？什么？郡主，你说他根本不会医术。公主，云儿实在是不能帮您遮掩了。公主她确实不会医术，但是她素日就爱钻研一些邪门外道。她曾说，她说什么？她曾说，与将死的精壮男子行房事，就能永葆青春。楚微云，秦将军危在旦夕，你若是一而再再而三的出言阻挠我，误了病情，我定将你斩于剑下。公主，您现在是想要使用武力逼迫我们放你侮辱秦将军吗？巧儿，接着。公主，巧儿不会武。若是有居心叵测之人想要靠近，只管乱刀砍他就是。不要碰我夫君！我不许你们碰我夫君！你别去动！夫人，出什么事了？公主她偏心血，说想要取将军临终精血来修炼邪术，以报容颜，我们实在是拦不住了。将军为国捐躯，不等随将军出生入死，岂容尔等践踏侮辱！无耻贱货，杀了你们这对不要脸的主仆！不是，楚清哥，活该你被这群兵蛮子乱刀砍成肉泥。世子妃的位子马上就是我的了。胡闹什么？拜见世子。世子，求您为我父亲做主啊！怎么回事？叶哥哥，公主她竟要与将军行房事，以助青春。什么？世子，公主是在救将军。滚！先起来。啊，叶哥哥，公主她竟将将军开膛破肚了。楚清哥，平日里你就嚣张跋扈，如今竟然对秦将军动手。最后一针，我是在救他。救他？非要活活害死他，你才甘心吗？夫君，妾身无能，未能保护好你最后一份尊严呀！夫君啊，妾身这就给你赔罪。夫人，不要冲动呀！郡主，你别拦我，让我陪夫君去吧。夫人，我真的在救他。秦将军身体里的箭头我已经帮他取出来了，休养段时间便可康复。你将我夫君伤至如此，还在这儿大言不惭！就是啊，公主，事到如今了，你还在嘴硬。你竟因为得不到秦将军的身体，就将他杀了。楚微云，秦将军危在旦夕，我全力相救，你却不顾及他的死活，屡次诬陷我。如今他已经脱离危险，你还折辱他的名节，你究竟是何居心？今日就算是你将我打死，我也要为秦将军讨个说法。楚清哥，你残害良臣在先，逼迫夫人在后，现在又出言侮辱云儿，你究竟还要伤害多少人？风离，你是脑子有问题，还是耳朵有病？我再说一次，我是在救他。你若是不信的话，可以找大夫来查看。世子，将军的脸好像变红润起来了。放肆！
速传太医。是。把楚清歌给我带下去。没有我的命令，不准放行。是。公主，请。果然，楚清歌那个废物会是秘书，秦将军还不是命丧黄泉？以叶哥哥对将士的爱重之心，断不会轻饶了他。这正是我痛打落水狗的时候。先生何故摇头？莫非秦将军可还有救？世子恕罪，老夫刚才摇头，实是因为惊骇难言。将军他竟然转危为安了。夫君，夫人放心，将军脉象平稳有力，只需调理数日，不日便可痊愈。可昨日众大夫说药石无医，这正是老夫惊骇之处。按将军的伤情，本应，可如今这般生机，简直是奇迹啊！先生，您看，此物是否与秦先生身上的古怪伤口有关？竟是如此，原来是有神医施救。神医？难道真的是他？先生，何出此言？世子，将军大好的关键，正是那位高人把将军心门附近的箭头取了出来。心门位置关键非常，取箭时稍有偏差，将军就会当场毙命。而这位高人竟能完成如此凶险的行为，并用如此精妙的手法缝合伤口，此等医术，老夫生平进见，说一句华佗在世也不为过。连您这样的医术圣手也如此断言，原来公主真的是以德报怨，救了我夫君性命。他方才明明是在救人，我却被偏见蒙蔽了双眼。世子，妾身有眼无珠，枉负了公主的救命之恩，妾身愿向公主磕头赔罪谢恩。我等愿向九公主磕头赔罪谢恩。快把门打开，公主您慢点。公主小心，世子也太狠心了，他那一掌分明是下了死手，您的身子怎么经受得住啊？还有那些人实在是太过分了。公主，快来人啊！公主受伤吐血了，快叫大夫！公主，是你来做什么？放肆！你个下毒的贱婢，居然敢对我们郡主大呼小叫！这个穴位足以让你疼痛致死，敢伤我的人，小长大戒疤！楚清歌，你都到这个地步了，还敢嚣张？我之前真的是小瞧你了。你信不信我杀了你？就凭你，你没这种本事，你只会玩阴谋。让我猜猜，接下来你应该要自伤自己，再哭喊着说我伤了你，好让你的叶哥哥心疼，让他杀了我替你报仇。你怎么知道？怎么还不动手？我算算这时间，那大夫应当已经验完伤了，你的叶哥哥也该来。怎么还不敢动手？我帮你！楚清歌，你个贱人，你竟敢杀我！若是留了疤痕，我以后还怎么伺候叶哥哥？我和你拼了！
天助我也！一定是秦将军被楚清歌致死，这些将士就是来取楚清歌性命的。公主，你伤我是小，可是你怎么能够伤害秦将军啊？公主，难道秦将军他真的……不可能！我离开的时候，秦将军明明就脱离危险了。说，怎么回事？公主，难道今日不是你教秦将军开膛破肚的吗？才导致他死了。你如此的残暴，嗜血成性，我真的是看不下去了。若是今日将军府非要杀你泄愤，我也没有办法再为你求情了。云儿，怎么弄成这样？叶哥哥，我今日本来只是想来劝公主去给秦将军的英灵磕头谢罪，没有想到公主她死不悔改，用刀划了我的脸。云儿，秦将军他……叶哥哥，云儿知道秦将军遭此不幸，已心如刀绞，云儿心中也是悲痛万分。叶哥哥，从此以后，我和公主没有姐妹情分，再也不会袒护她了。若是今日将军府要用他的命来告慰将军的在天之灵，云儿也绝无怨言。郡主，不是这样的，我夫君他……夫人，千错万错都是云儿的错。云儿明知公主行事荒唐，却未能拼死阻拦她亵渎将军遗体。夫人，您一定要节哀啊！要不然，将军的在天之灵看到您如此悲痛，一定会难过的。郡主，您在说什么呀？什么遗体？什么节哀呀？我夫君还好好的，又何谈在天之灵啊？这怎么可能？公主，妾身有眼无珠，之前对公主多有得罪，还恳请公主原谅。恳请公主原谅。公主，妾身之前多有冒犯，公主以德报怨，救赎我夫君，妾身无以回报。从今天开始，妾身的命就是您的，以此之身报答公主之恩。谢公主救命之恩。夫人，快请起。秦将军是我们大楚的英雄，我只是做了分内之事，您不必行此大礼。大家快起来吧！你们莫非是疯了不成？他可是亵渎了秦将军，还将秦将军开膛破肚，你们怎么能反过来感谢他呢？郡主，请自重。公主之前是在救我夫君，并非你口中所说的龌龊之人。云儿，的确是楚清歌救了秦将军。若不是楚清歌将将军心口的箭头取出，将军恐怕是性命不保。这怎么可能？他将秦将军伤成那个样子，连大夫来了都摇头说没救了。我知道了，一定是秦将军回光返照，你们都被他给骗了。够了，郡主，大夫之前摇头，是感叹公主的医术如神，并非自断无救。郡主一再阻拦公主施救，如今又诅咒我夫君将死，你居心何在？你平日那温柔贤淑的面目，难道是装的吗？不是的，叶哥哥，云儿只是一时情急，云儿只不过是因为太过担心秦将军。我知道，秦将军已经无事，今日之事确实是我们错怪了楚清歌。公主，是云儿失言，无事便好。今日公主立下如此大功，公主伤了云儿之事，也只不过是发泄心中不满。没关系，只要公主能高兴，云儿受的这点小委屈，什么都算不了。你的委屈，你只会用那些龌龊手段过来诬陷我。劳烦你下次撒谎的时候，动动你这个蠢笨如猪的脑子。我被押过来的时候，
别说刀具，就算是衣具，我都会收起来。这一只只出现在青云院的刀，自己长腿跑到我手上了。我是被你的人押过来的，我身上有没有带兵器，你比我更清楚。若非有人出刀相逼，我绝不会出手反击。不是的，叶哥哥，云儿没有。此事确实是你有错在先。风刺，带云儿回去疗伤。是。叶哥哥，不是我，不是的，叶哥哥，不是我。原来我怎么不曾发现，云儿竟然是一个心机深沉的人。看来是我太过放纵他，诱惑了楚清歌。楚清歌，今日之事，楚清歌。先生，如何？世子，公主先是硬接了您那一掌，又强撑为秦将军伤口缝合，导致旧伤未愈，又添气血瘀滞，几重损耗之下，方有此一病。老夫呢，开几帖药，需静心休养。有劳先生。世子，今日之事也要多谢您了。若非您将公主带来墨城，只怕我夫君已尽。公主对我将军府有再造之恩。夫人言重了，今日之事，我也不过是一个眼盲心瞎的糊涂之人，实在对不起您这一声谢。世子，还请您容妾身斗胆多言一句，公主气度心胸，绝非传言那般不堪。这其中怕是有人刻意重伤，还望世子惜取眼前人。巧儿，你去告诉风四，接下来几日的战报，悉数送来这里。世子，您的意思是要在此处陪伴公主？我伤她至此，自然要看着她无恙才好。奴婢这就去。珍惜眼前人。你怎么在这儿？巧儿呢？我让他出去了。楚清歌，今日之事委屈你了，是我对不住你，是我不分青红皂白，伤害于你。说是道歉有用，还要衙门公堂做什么？我知道，如今我说什么都无济于事，但是只要你能够消气，打我骂我也好，我绝不还手。或者你想要我怎么补偿你，只要我做得到，定当应允。世子当真一言九鼎？自然。既然如此，那你与我签署和离书吧。楚清歌，和离之事，可否就此作罢？若是你愿意，我们可以重归于好，相敬如宾。你还是那个受人敬仰的世子妃。世子，你当我楚清歌是什么不要脸皮的贱骨头吗？你说回心转意，我就得感恩戴德的接受。我本就是大楚公主，
我的尊荣从来靠的都不是你世子妃的名分。我不稀罕你施舍的位置，更不稀罕你。你竟如此绝情！从前你是那样倾心于我。对，从前那个满心满眼都是你的楚清歌，他早就死了，在那个新婚之夜被你掐死了。那日我中了药，神志不清，身不由己。我确实是下手重了些，但我绝无杀你之意。好一个身不由己！新婚之夜，你中了药，就跑去他的房间里面鬼混，你又当如何解释？并非私混，楚清歌，那日我去青云阁，是他差人来叫我说他病了，我去探病而已，并且我去之前已经叫太医为他解了那枚药，我与他之间清清白白。楚清歌，这一切都是一场误会。误会？你口口声声说要重归于好，就把那些伤害简简单单用一句误会就接过。从始至终，你就没有给过我最基本的尊重。我要的从来都不是你的愧疚，也不是世子妃的位置，而是堂堂正正的一个人该有的尊严。对，你说的对，我风离夜一生自诩光明磊落，却在你我新婚之夜折辱于你。楚清歌，别说是你了，就连我自己都觉得面目可憎。我不求你能够原谅我，但这一句对不起，我一定要说。为的是当日之错，为的是我曾经对你的轻视与无礼。从今往后，我一定倾心对你，一书万一。世子此话倒是有几分担当，也算得上是敢做敢当之人。不过你我之间不过就是错觉，还是尽早两清。除了和离，我别无所求。当真再无转圜。世子，你世子启报！世子，公主，北秦贼人卷土重来，正在大举进犯。怎么回事？此前已经连续攻城3次，秦将军率军死战击退，我军伤亡惨重，秦将军身受重伤。我军兵力尚未恢复，北秦派飞人潜入墨城，对百姓烧杀抢掠，情况十分危急。飞人？墨城城墙数丈高，他们如何飞过？千真万确，这些飞人不知道用了什么手段，竟然能越过城墙，专对手无寸铁的百姓下手。我军将士在城内奋力阻击，却无力周全，百姓死伤无数。眼下正有源源不断的废人正涌入城内，绝不能放任他们继续入城。巧儿，为我更衣。公主，您这是？带我去军中，百姓安危重于泰山，我绝对不容许贼人在大楚虐杀百姓。前世我身为战场指挥官时，也称得上运筹帷幄，但愿今日能为墨城百姓博一线生机。不可，你伤势未愈，又没有武功，此时上战场跟送死无异。世子之前说过，只要救活秦将军，便许他一个心愿，可否还做主？你想用这个心愿换上战场的机会？正是，世子一言九鼎，即可放行。好，这个承诺我认，但是你只能从与我和离和上战场一战之中，其中选一。你怎么拿这个来威胁我？现在是国难，不是你与我儿女私情的时候。正是因为这是国难，你是大楚的公主，我才要护你的周全。哪怕你说我卑鄙也好，说我趁人之危也罢，我绝不允许你拖着这副身体远赴战场。楚清歌，这里是战场，不是你意气用事的地方。上战场就是意气用事。我身为大楚的公主，受百姓的爱戴，保护百姓是我的天职。若是百姓遇难，我就贪生怕死，
即便上刀山下火海，我也非去不可。这大楚的山河，不至于让你一个女子去搏命。我从前顺从，就被你们打上了一个卑鄙善妒的名声。况且，这天下兴亡，匹夫有责。谁说女子是温室里的花朵？这天下千千万万的女子，皆能为自己心中的义气而战。你看清了我，也看清了天下的女子。方才你承诺会紧密相助，言犹在耳，如今不过半刻，也就成了空谈吗？巧儿，世子，为公主更衣。公主正气凛然，我封某实在敬佩。这一战，我与你同去同归。这里，他们确实去放风。参见世子。世子，这是九公主楚清歌。从今日起，她将参与墨城之战的所有战事。这如何使得？战场刀剑无眼，岂是公主该来的地方？大敌当前，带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女流来的军装，这岂不成儿戏？那日在宫门外见识过他的骑术，没想到剑术竟也如此精湛。诸位将军的威名我早有耳闻，不过我楚清歌不是个草包，眼下莫城危在旦夕，除了破敌之策，其他闲话不必多言。公主所言极是，眼下当务之急是解墨城之危。现在军情如何？北秦8万大军兵临城下，我军经历3次苦战，仅剩不足2万人，其中过半还是伤兵。除了世子带来的2万精兵，总兵数不到3万人，3万对8万，这兵力实在悬殊。最可恨的是，北秦那些废人，他们能从天而降，越过城墙，在城内烧杀抢掠。每次大战之前，必先扰乱后方，百姓死伤惨重啊！我军将士在前线杀敌，家人却惨遭屠戮。这北秦是想彻底扰乱我军心。公主一语中的，北秦这诛心之计确实毒辣。这飞贼既然是腾空而过，为何不令弓箭手将其直接射落？何尝没有试过？可是那些飞人，他们毫发无伤。什么？世子公主，请看，这是化石绘制的飞人形态。北秦贼人便是以这等怪异姿态飞行。还有，这是他们用作翅膀的材料，坚韧非常，普通的剑士根本无法穿透。原来如此，这北秦飞人的奥秘，我也全数看破。此物的奥秘在于，它选用了质地精密的粗布，竟以油亮繁复的加工，方能如此密不透风，阵型精神，足以抵御寻常的剑士。也正是因为如此，才能够抵御风力。佐以骨架形成翅膀，借风力腾空。公主说的不错，这布料里有油脂的味道。清哥，既然你已经洞悉此物玄机，想必制敌之法已经成竹在胸。是啊，公主，请公主示下这破敌之法究竟为何？火攻。好，既然是油料，那火攻自然就是克制的法门。传令3军，换上火箭，将那些北秦飞贼一个不留，烧成飞灰。是。见公主。进公主。此番大捷真是痛快，北秦贼寇仗着有非人肆虐多时，今日这一把火，哼，把他们烧的是尸骨无存。
当真大快人心啊！他娘的，这帮畜生残害我大楚百姓多年，今日看着他们葬身火海，哀嚎不已，也算是给枉死的百姓祭告在天之灵了。秦哥，此次战事多亏了你，若非你发现北秦非人的玄机，莫城百姓恐怕又要陷入一场血战。其实，在我说出那材质的做法时，你便已经想到火攻之法了吧？但你故意让我道破，是存心要为我立威吧？你心存锦绣，明珠不该蒙尘。我不过是打开盖子，你便华光自现，最终得到军心的还是你自己。秦哥，这一杯我该敬你。世子、公主，末将敬你们一杯。哎，封某不敢贪功，此次大捷，公主当君首功。公主身怀济世之能，不仅妙手回春救回秦将军，更是解某城被围困之苦。大楚有您这样的女中豪杰，实乃国之大幸。末将拜服。我只不过是做了分内之事，诸位将军坚守莫城，浴血奋战，你们才是真正的大英雄。公主胸襟如海，我等心服口服。先前末将有眼无珠，多有怠慢，请公主治罪。请公主治罪。诸位将军，快请起！你们保家卫国，何错之有？今日大捷，若真想赎罪，不如共饮此杯。敬公主。公主果真是好气魄，世子得此良配，真是羡煞我等。公主才智双绝，乃是我大楚的祥瑞。世子爷好福气啊！诸位就莫要拿我打趣了，军中当以正事为重，今日只求尽兴。愿随公主无罪不归。秦哥，昔日是我眼盲心瞎，今后我定会竭尽所能弥补，真心相待，只盼有一天你能重新接纳我。瞧，世子这杯酒举了半天，这酒半滴没下，眼睛倒是都长在公主身上。公子这是啊，酒不醉人，人自醉。要不你没看，世子的眼里、心里都是公主呢。这些日子相处下来，风离也有担当，有谋略，重情重义，确实不负大楚真神之名。只可惜我们之间从一开始就是个错误。小心！公主恕罪，公主恕罪，末将并非本意，末将只是失态。这怎么回事？脉象紊乱，邪毒内陷，高烧咳血。糟了！即刻封锁大营，营中各处全部用烈酒消杀。此人接触过的所有器物立即焚毁，3日内与其有过接触者全部隔离。快！秦哥，这怎么回事？是烈性异病，传染性极强，凶险万分。报！世子、公主，营中突发怪病，已有数十将士昏厥，个个高烧不退，皆有咳血之症。此病有7日的潜伏期，如今集中爆发，这是疫病，全面扩散了。刚熬过非人之祸，现在又有疫病。世子、公主，眼下又该如何呀？公主，这是何意？眼中口鼻可暂时阻隔病气，烈酒能消毒防疫。从今日起，在疫病未能控制前，军中所有人便日日如此，不得怠慢。
最重要的是，必须立即封锁整个大营，绝不能让疫病传入城中去，累及百姓。到时若北秦趁虚而入，莫成危矣。三军听令，即刻封锁军营，军中将士不得擅动，所有人必须掩住口鼻，即便是夜间休息期间，也不得摘下，违令者军法处置。是。还有，所有患者接触过的物品全部焚烧，不得怠慢。所有发病者必须立刻隔离，没有我的允许不得进城。还愣着干什么？按照公主说的，立刻去办。世子，公主，将患病的兄弟们隔绝，不准探视，这是要放弃他们吗？谁说要放弃他们？所有的病患，我楚清歌亲自救治。今日我楚清歌在此立誓，只要有我一口气在，我就绝对不会放弃任何一个大楚的将士。所有的病患，我楚清歌亲自救治。公主，万万不可！此疫病来得如此凶猛，你万金之躯怎能亲自涉险？稍有差池，我等万死难辞。公主，我们明白你的大义，但您的安危何等重要，不如让医官们去诊治，您在帐中指挥便可。秦哥，此事凶险异常，你绝不能有事。救治病人的事，我会派得力的医师去办。你留在帐中，不得踏出半步。是啊，是啊，公主，没错。你忘了，我也是一名医者。诸位的关切，清歌感念。但我作为公主，就要保护全城的百姓。作为医者，救死扶伤也是我的本分，所以于公于理，我都不能退缩。秦哥，我知你一种人心，但这病患非同小可。你忘了吗？秦将军病危之时，全城的百姓都束手无策，而我楚清歌在当日就能将他从鬼门关里拉出。今日我也定能找到应对这疫病的方式。这当日的确是公主妙手回春，救了秦将军的性命。所以诸位放心，我定会做好防护，定不会让自己受伤。好，既然你执意要去，我便与你共同进退。无论是准备药材，还是调派人手，我都与你共同面对。末将以愿追随公主，末将以愿追随公主。哪怕只是让我们运送药材，我们也不会让您独自涉险。诸位将军的战场是在北漠，北秦虎视眈眈，你们若都陪我去救治病情，那谁来守护墨城？守住你们的阵地，便是守住所有人的生计。我等定不负公主所托。事不宜迟，我先拟一副基础药方，稳住将士们的情况。等到之后，我再去研究根治之法，定不让大家失望。一念成寒，两眼望穿，四顾前程，欲相望。长歌无声，长剑无声，长语无声，何必期望茫茫？无家无家，无爱无恨，无望无嗔，无相。秦哥，歇息片刻吧，你已经操劳了一夜了。我能等，但军中的将士等不了。早一日研究出药品，就能多救一个人。浪溪曲不碎，月光念念不忘，去向何方回望？成了，只要按照这些方子，不出3日，将士们的病便可恢复，疫病他就能控制住了。成了，成了！秦哥，
按照这个方子全力熬制，分发给所有病患。妙啊，公主大人，此方精妙绝伦，属下真的去办。我来，你专心做事便好。我来。脉象比先前稳定了许多，但是体内的毒气未清。下一剂药，我给你加3000黄连，以清内邪。小姐千金之举，竟然为了我们这帮粗人亲手持药，如此恩情，末将万死难报啊！好了，好好休息，早日康复。墨城的百姓还在等着你呢。病好了！不用动了！太好了！太好了！病好了！好！参见殿下！快起来吧！公主殿下，营中疫病已彻底控制，染病将士9成已转危为安。此次疫病凶险，若非殿下呕心沥血，妙手回春，我等实在不敢想象后果。公主不仅拯救了众将士的性命，更是稳住了我军军心呐！公主殿下恩同再造，末将等愿为殿下效犬马之劳。愿为殿下效犬马之劳。辛苦了。公主日夜操劳，已经很久没有休息了。是，殿下3日不眠不休，我等在此叨劳，是我等糊涂。剩下之事交由你们代管。一定要确保所有弟兄完全康复。是。你闭上眼睛，安心休息。秦哥，对不起，曾经是我一时糊涂，让你受尽了委屈。如今看到你今天这副模样，我心如刀割。今后我定当竭力弥补。珍重，我不求你能原谅，但求你能再给我一次机会。与你相逢，恰似故人，如前世过门。睡着了也好，你这些日过于劳累，安心睡。若是魂不渡，若是人不俗，可否借我笑也是荣枯？若是你伤苦，在大雪里。
风离叶确是顶天立地的男儿，近来种种，他的弥补之心也真挚可见。但愧疚真能撑起爱意吗？若一生一死是你无名书。青哥，你醒了。哎，怎么样？身体可有哪里不适？我没事的，就是睡得有些沉。那就好。此次疫病来势汹汹，你亲身涉险，我日夜悬心。说是万一你也染病，我可真不知怎么办才好。对了，你不觉得此次疫病来得蹊跷吗？蹊跷？我反复推算了这次疫病的潜伏周期，结果我发现最开始出现症状的那位将士，他的发病时间倒推来看，正是秦将军重伤，军营防卫出现短暂疏漏的那几天。你的意思是说，此次疫病不是天灾，而是人祸？这几日我排查过，发现秦将军受伤后缴获的北秦物资中，竟然混着一部分异常崭新的物资。试问，在战场上收缴的物资，怎么可能毫无使用痕迹？这疫病的源头正是这些东西吧？好个北秦贼寇，好歹毒的连环算计！他们先是重创秦将军，再投毒乱我军营，待我军疫病肆虐，战力尽失之际，他们便可趁虚而入，真是卑劣至极。幸好秦将军受伤，未来得及及时清点这些货，就直接带回了将军府，这才把疫病留在了大营，未伤及墨城的百姓。若是此计得逞，我军防线溃散，他们便可直驱而入，直取墨城。那就让他们得逞。什么？我明白了，你的意思是说将计就计？如今敌在明，我们在暗，正是反击之时。好，我这就去议事处部署战略。叶哥哥，叶哥哥，叶哥哥，女儿总算见到你了，女儿好担心你啊。云儿，你不在将军府好生待着，来军营种地做什么？云儿听闻军中疫病横行，云儿实在太担心你了，日夜悬心你的安危，寝食难安，这才马不停蹄的赶来。那郡主这马跑的真是够慢的，疫病最凶的时候不见踪影，如今一切平息，倒是赶着来演情深意重。如今一切平息，你倒是过来演情深意重了。我废话，疫病闹得那么凶，傻子才来送死。现在风头过了，我岂容你独占叶哥哥身命？叶哥哥只能是我的。公主，你误会云儿了，云儿并非有意拖延的。当日听闻你与叶哥哥不辞而别，奔赴军营，云儿得知后心急如焚，恨不得立马追随而来。但奈何当日被公主所伤之处未愈，这才耽误了行程。好，听你这话的意思，倒是本公主的不是了。本公主就应该等着你这个贵人温养够了，再去管这墨城百姓的死活。云儿不是这个意思，叶哥哥，云儿恨不得时时刻刻陪伴在你左右，不顾一切也要赶来，又怎会因为这区区伤痛和病疫就退缩呢？云儿慎言，你我之间唯有兄妹之情，你这般说辞，未免太过逾越。叶哥哥，你是还在生云儿的气吗？当日在将军府，云儿实在是因为太过于担心秦将军的伤势，一时情急才会失了分寸，这才对公主口不择言。公主，云儿已经知错了，况且当日你已经惩罚过云儿了，还望公主大人有大量，原谅云儿这次吧。收起这副惺惺作态的嘴脸，本公主可不吃这套。还有你，好生陪着这朵解语花吧，本公主还要去议政事。
哥哥，好你个楚清哥，竟然以退为进，竟勾搭叶哥哥，这般在乎你，还议事。哼，我倒要看看你个不学无术的草包能议出什么名堂来。秦哥，秦哥，等等我！哼，就此理，竟然敢如此对待叶哥哥，简直是不知好歹。军机重地，闲人止步。放肆！连本郡主都敢来？莫说是郡主之命，天王老子来了，无令也不得入内。那凭什么那楚清哥能进去？就凭她是九公主。莫说这义士军营，只要公主殿下愿意，这军营设下就没有她去不得的地方。好啊，楚清哥果然是仗着公主的身份，别人才对他另眼相看。本郡主可是皇上亲封的郡主，我命令你们现在给我让开！这是军营，我等只听军令。公主殿下尚对我等以礼相待。哼，就你，区区一个没有皇室血脉的空头郡主，圣功未立，也敢在这里摆龙架子？好啊，你竟然敢拿本郡主和一个草包公主来相提并论，你就不信本郡主治你这大不敬之罪吗？你说我寸功未立，那他楚清哥呢？他又有何建树？九公主没有建树，兄弟们，我没听错吧？还是说当世子郡主根本就是个傻子？你们这群粗鄙的莽夫，竟敢如此羞辱本郡主！他楚清哥不过就是侥幸救了秦将军，竟然也值得你们如此追捧！哼，侥幸！九公主不仅救了秦将军，还大破了嚣张的北秦飞人，更在3日之内平息疫病，拯救全军将士性命。这般功绩若是侥幸，你倒是侥幸一个给兄弟们看看啊！说得好，你算什么东西啊？也配对九公主说三道四？我呸！就是，这里是军营，只论战功，不论身份。要想摆你的郡主架子，回你的京城去。是，就是吧？真是。之前还说这个什么劳世子郡主温柔良善，比九公主强上不少。如今一看，简直比不上公主一根发丝啊！你们吵吵嚷嚷，成何体统？参见世子，是不是往日的操练还不够，还有力气在这里闹事？叶哥哥，云儿没有要闹事，都是他们拦着不让我进，还出言侮辱云儿。云儿只是担心你。云儿，这里是军机重地，确实不是你该来的地方。可是我看公主她都来了，想着公主能帮你忙，那云儿定然也能够帮助叶哥哥。我保证绝对不会给你添乱的。回去吧，云儿。军情紧急，青哥还在帐内等着商议军事，耽误不得。什么？商议军务？这怎么可能？叶哥哥，你们弄错了吧？公主她怎么可能懂得行军打仗呢？青哥早已用实力证明了自己，现在军中将士对他无不敬佩。他不仅是个出色的医者，更是个优秀的统帅。叶哥哥，你是在与云儿说笑吗？九公主她以前明明是个草包，怎么可能？云儿，往日确实是你我有失偏颇，将士们所言句句属实。如青哥坐镇军中，确实是我军之幸。既然如此，那云儿就放心了。不过，叶哥哥，你要是有什么需要用到云儿的地方，你尽管吩咐。那云儿就先告辞。楚清哥，好有手段！不过才短短几日，竟然就将叶哥哥和这群莽夫收拢得服服帖帖。不过，既然你想收买人心，那我偏要你身败名裂！歪头怎么了？无妨，已经妥善解决。我们继续议事。北秦原本想趁我军疫病横行之际暗中调兵，可是我军在爆发之期就已封锁全军，所以他们只知发病使战，却不知我军早已痊愈。这正是将计就计之良机。按北秦的行军速度，不出3日必达此处。3日足够了。
这里离我军驻扎山谷，仅有1合之隔。我们可以一边对外营造疫病失控的假象，一边暗中抢先将精锐兵力调往此处进行埋伏。他们以为我军已经无力抵抗，想必会从这条最近的山洞突袭。届时，我们便可瓮中捉鳖。此战若胜，必能重振我军雄风，叫北秦再不敢犯。庆哥，你运筹帷幄，用兵如神，实在是让我心悦诚服。行了，别往我脑上戴高帽了。我这点小伎俩，在你这位威震四方的大将军面前，不过是班门弄斧。今日在营帐外喧闹的是楚微云吧？他看你能够参与军务，也想插手。不过我当时就跟他表明了利害关系，已经妥善解决了。世子，公主，何事？云郡主备了宴席，说是要为下午的冒犯向众将士们致歉，特邀世子与公主前去。他若是真有这个觉悟，我倒只是高看了他，只怕是酒无好酒，宴无好宴。走吧，叶哥哥，让我们一起去瞧瞧你这位安排妥当的好妹妹。这又是要唱哪一出戏呀？哎，青哥，楚清歌，今夜过后，你将会沦为万人唾弃的荡妇。到时候，我看他们还会不会把你奉若神明。叶哥哥和世子妃之位，只能是我的。来，来，什么云郡主？哎，干！设宴赔罪，他自己吃不来，这算什么意思呀？哼，怕是下午做得太过，没脸见人了吧？切！我看骨子里看不起咱们这群当兵的，这赔罪诚意，哼，就是这郡主，可比九公主差远了。来，喝酒，来，喝酒，来喝。啊，干！来喝，来，喝起来！世子，公主殿下。哇，真不错！太好了！哦，秦哥，我对云儿，当真是因为他娘的恩情，才对她别有照料。除此之外，再无私情。世子不必同我解释，毕竟你我之间也没有什么私情。他这态度，难不成是吃醋了？哎呦，居然是银郡主，这般容姿，真是美艳动人啊！美则美也，不过比起九公主还是差远了。哎，不错，九公主风华绝代，无人能及啊！楚清歌，不知道一会儿这些莽夫看到你的放荡模样，还会不会把你视若神明？哎呀！好！云儿让诸位久等了。云儿自知今日下午言行无状，内心惶恐，特意为诸君准备了宴席和舞蹈，聊表歉意，望诸君海涵。郡主客气了。
公主，云儿有眼无珠，不知公主才华盖世。这杯酒，云儿敬你，还望公主原谅。这味道，这么大剂量的春药，楚微云，你还真是下血本。要不是我懂医术，还真着了你的道。既然你送上门来，那就怪不得。原来是云郡主啊！我道是哪家的秦楼楚馆的头牌，穿的这般清透撩人，这般打扮倒不像是来献艺，像是专门为取悦男子而来。叶哥哥，不是的，云儿真的是诚心来道歉的，绝对没有别的心思。这云郡主怎么是来赔罪的？分明就是醉翁之意不在酒，还勾引世子爷来吧？可不就是，穿的这般风骚，又跳舞又发嗲，九公主这个正妻还在边上坐着呢，真当咱们都是傻子吗？真看不出来，竟是个心术不正的狐狸精！我呸！这群大胆的贱民，竟然敢为了楚清歌这么说！等我嫁给了叶哥哥，成为了世子夫人，我一定要让这群贱民好看！既然这郡主都屈尊降贵，以舞姬之姿来赔罪了，我若是再推辞，就显得斤斤计较。楚清歌啊，楚清歌，这酒中我可是备足了媚药，再加上我特意为你安排的惊喜，今夜定要让你身败名裂。公主宽宏大量，云儿感激不尽。云儿为表诚心，特意给公主准备了一份厚礼。还望公主不要嫌弃。哎呦，这成何体统啊！这是什么意思呀？听闻公主喜爱观赏体格强壮的南陵献艺，云儿千挑万选了几位，特意献给公主。日后他们日日在公主跟前表演，定能时时让公主心生欢喜。你们还不赶紧过来拜见公主？能伺候公主，是你们几辈子修来的福分。跪见公主。这说是献艺，这可明眼人谁瞧不出啊？这根本就是男宠。哎呀，听说呀，九公主早年在男色上头务甚检点，世子爷还在场呢，这成何体统啊！这九公主确实有雄才啊，即便在战场上气概也不输男儿，但这次确实过分了。楚清歌，你不是靠名声收买人心吗？今日我偏要当着所有人的面，把你骨子里的放荡挖个干净。虽说都是磨成烂到根的货色，但皮相倒还算是上乘。你们三人身上的花柳病，确有其事。回郡主，千真万确，这墨城里再找不出比咱们更脏的人了。很好，今夜你们就是我送给楚清歌的大礼，届时我会给他下足够的媚药，你们三个只管放开手脚。可九公主毕竟是金枝玉叶，若小的们真敢，生怕是死无全尸啊！切，怕什么？他楚清歌向来荤素不忌，况且以你们三个的容貌，他断然不会拒绝。更何况本郡主送的可是正经伶人，他自己耐不住寂寞，要滚到床上去，怪得了谁？到时候他染上了脏病，皇师颜面扫地，定会将他舍弃。就算闹出了人命，为了遮丑，也无人会声张。
然，如果真的死了，本郡主大大的有赏。郡主如此用心，既如此，我就却之不恭了。这公主她真的收下了。这将世子置于何地啊？置于何地啊？怎么能这样呢？这九公主怎么？哎呀，这公主，你看看，气走了吧世子？哎呀，真是！叶哥哥动怒了，楚清哥，待他看清你的真面目，必定会对你弃言至极。乔儿，我有些不适，送回去。看来是药力发作了。哎呦，公主刚上这么快就要回去了，哎，真是伤风败俗，迫不及待的要回去。容易到这样的人，真是伤风败俗。奇怪，头好晕啊，身上也十分燥热，莫非是这酒太烈了？柔儿，扶我回去。是。郡主，小心点。郡主，你这是怎么了？我怕许是酒喝多了，你快去盯着楚清哥。今夜他已经寂寞难耐，无论他要了哪一个，立刻去通知叶哥哥。郡主，可是你的身体，我实在放心不下呀。少废话，你快去！今夜是我唯一的机会，一定要让叶哥哥亲眼目睹。快去！郡主，那你一个人小心一些。天，他竟然一下子要了3个，这就去禀报世子。楚清哥竟然真的收下那些南陵，那在他眼里，本世子算什么？一个随意让人践踏的摆设，他当真是看不出本世子对他的情谊吗？要不让属下去看看公主？不许去！看什么？看他如何跟那些伶人逍遥快活吗？楚清歌，一个没心肝的女人。爷明明在意的要死，却还嘴硬。可若真由公主胡来，哪怕是一切都无可转圜了。爷，还是属下去看看公主吧。不许去！万一公主她敢！可是公主今夜也喝了不少酒，怕是醉糊涂了，说不定自己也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呀。世子，我看见3个南陵全部进了公主的帐中，还发出了不堪入目的声音。什么？爷，你冷静点儿。干什么？一副要吃人的样子。原来你没什么。公主，你不是身体不适吗？怎么在此下棋？我要不说自己身体不适，怎么能从那筵席里脱身？那种无聊至极的场合，处处是陷阱，我留在哪儿，等着被人算计吗？陷阱？不然呢？你以为我们家公主真的会看上那些南陵？所以那些南陵公主都未曾入过眼？那当然了，我们家公主岂是那般肤浅的人？相处这些时日，你们还看不明白吗？再说了，此等有损清誉之事，公主也不可能在大庭广众之下呀。她又不是傻子。
即便有心，即便有心，照他说的意思，你还真对那些南陵动了心思。奴婢不是这个意思，那些南陵早就被公主打发走了。我们家公主从小对侍卫那都是少言少语的，更别说南陵了。那些不堪的流言，指定是被有心人陷害的呀。所以说，今天发生的事情，难道都是云郡主在陷害公主？站住！你说公主宠幸了南陵，还听到了公主与他们发生了一些不堪入耳的声音。世子，奴婢不知道。可是我亲眼看见3个南陵进了公主的营帐，许是我看错了，世子饶命！看错了？那下辈子一定要生出一双灵光点的眼睛来。来人，拖出去杖毙！世子饶命！世子饶命！世子饶命！难道你就没有什么想对我说的？你的人算计我，在我的酒里下药，我该说些什么？下药？他进我的那杯酒里面下了10足的春药，我不过是顺手将我们2人的杯子调换了个。怎么可能？云儿怎么可能做出这种事？不可能。那杯酒现在还在那个桌子上摆着，你可以找人去要。至于他精心为我准备的那几个南陵，我也原样打发送到了他手中。此时此刻，你应该担心的人是他。公主，云郡主她喝了那药酒，还和3个南陵共处一室，奴婢害怕，奴婢不想死。不想像蓉儿一样，害人终害己，你有什么好怕的？云郡主是咎由自取，可是她是世子在意的人，她母亲对国公夫人拥有救命之恩，世子也曾经在她母亲坟前发誓，要一辈子守护云郡主。若是世子爷震怒，我们怕是……他风离也要报恩，与我何干？他要报恩，凭什么我要任人宰割？从始至终何错之有？是他们步步为营，屡屡加害，除为云2人害人在先，落得如今这样的下场，是他们自作自受。我楚清歌可不是什么圣母。巧儿，今日若是他们得手，你我有何下场？只怕会比柔儿惨上无数倍。依安，我们来迟了，事情已经发生了。饶命啊，世子，是郡主主动扑过来的，不关小人的事啊！我等奉公主之命来向郡主辞行，谁知郡主太突然就……世子，是郡主召过来的。他说只要我们能玷污公主，无论公主是染上脏病还是被凌辱致死，住口！公主有赏！滚！谁许你进？清哥。清哥，我知此时你也是被设计陷害，但是眼下你还是先离开是好。楚清歌，我要杀了你！这个贱人，我要杀了你！我要杀了你！清哥，公主，清哥，你受伤了。楚清歌他害我至此，我这辈子都完了！住口，楚微云！哥哥，你竟然不楚清歌这个贱女人！她害我至此，我杀了她！我害你，
若不是你心存歹念，在我的酒里下药，又安排这些南陵，怎会自食恶果？哪有容得你楚清歌生性放荡，被谁睡不是睡？我给你准备的南陵不是很好吗？你就敢被他们疯狂玩弄至死？楚为云，怎么能说出这么恶毒的话？设计陷害，自食其果，现在又出口辱骂清歌，欲置清歌于死地，你怎么变成了如今这副模样？明明就是他楚清歌，他害得我。你是不是捏造谎言太久，连你自己都信了？那些败坏我的流言蜚语，哪一句不是出自你口？我清清白白一个女儿家，却被你造谣多年，成了全大楚人口中最不堪的荡妇。你有什么脸说我害你？公主，你肩上还有伤，赶紧去治疗吧。带公主回去疗伤。是，公主，慢点。走。叶哥哥，你不准走！你不能这样对我！你太酷，人家要保护我的。可笑，我竟真的想过他说的重新开始。我和他之间终究隔着楚微云，重新开始不过是痴心妄想。楚微云，事到如今，你竟还敢辱骂清歌！我当年真是看错你了，做了这么多的错事，你竟还不知悔改。叶哥哥，你从来没有这样说过云儿，你难道不要云儿了吗？云儿可以给你，叶哥哥，云儿可以给你，叶哥哥，够了！你不要云儿。你是不是嫌云儿脏，对不对？你和云儿之间是不是再也没有可能了，对不对？楚微云，我从来没有觉得你脏。但如若一个人的心脏了，那就真的无药可救了。我不信，你明明就是楚微云，我再说一遍，你我之间只有兄妹之情。叶哥哥，我不要当你的妹妹，这么多年我对你的心意，你当真看不见吗？我不要当你的妹妹，我要当你的女人，我要做你的世子妃，我要做你的女人。楚微云，我再说一次，你听清楚，我跟你之间只有兄妹之情，除此之外再无其他。兄妹？谁要跟你做兄妹啊？自从当年我母亲为了救你娘亲坠楼身亡，我被托付给国公府之后，云儿打从心里就把自己当成了你的人。正是因为这份恩情，我才一直以兄长的身份护你周全。同样，若不是因为这份恩情，在你生清歌的那一刻，我就亲手取了你的性命。楚清歌，楚清歌，又是楚清歌！楚清歌那个贱人到底哪里好？你以前明明最讨厌他了。我当初讨厌他，是为什么？你难道心里不清楚吗？若不是因为你造谣生事，我怎会误会于他？但是现如今，我对他倾心，她是我的妻子，我这一生都会珍她重她，绝不负她。一生一世，绝不相负。那我呢？我这么多年对你的心意，在你眼里又算什么？楚微云，我对你只有兄妹之情。念在两家的情分，我和国公府会保你一生荣耀。若你安分守己，国公府会给你应有的体面；若你继续造谣生事，我不会给你留有情面。好一个绝不相负，好一个不留情面！
既然你对我无情，那就休怪我对你无义。风里叶，楚清哥，你们不是自诩情深吗？那我偏要让你们像我一样，尝尝同事所爱的滋味。今日你们带给我的所有屈辱，我要你们拿命来偿。青哥，你醒着吗？青哥，我知道你还在生我的气。昨夜之事确实是我不对，但是我一直担心你的伤势，所以给你送来金疮药。青哥，青哥，青哥，你要是再不答应，我就直接进去了。风四，世子，公主呢？公主她说北秦敌军还有2日便到达埋伏圈，所以天刚蒙蒙亮时，她便轻装赶往了前线。什么？谁给你的胆子私自放行？爷，的确是公主以性命要挟，说是属下若是阻拦或者禀报的话，她便拒不治伤。属下也不敢拿公主的性命开玩笑啊！混账！立刻备马，传令下去，军中一切事务暂由秦将军代管，按原定部署行军。本世子先行一步。是。去吧，凤梨叶，你就等着和楚清哥那个贱人一起做北秦的刀下亡魂吧。世子有令，命你们前去速取，备马。这为何让你来传令？军情紧急，若是耽误了军机，你们担当得起吗？凤梨叶，楚清哥，你们俩不是情深意重吗？不是并肩作战吗？我这就把你们的全部军事部署都拿给北秦，我倒要看看你们这对有情人到底还能不能一生一世绝不相负。凤梨叶，楚清哥，伏击北秦的山谷就是你们的葬身之地。待北秦大军行至此处，我军便可在此处埋伏。之后，参见世子，参见世子，世子你也到了。秦哥，你怎么能独自行动？你身上还有伤，身体怎么吃得消？秦哥，你能不能不要再跟我置气了？你们先下去吧。是。不劳世子费心，我本就是医者，这点小伤不足挂齿。今日前线一事，本就是我们当初商议好的。我不过是提前2个时辰，并不是和你置气。秦哥，我们之间非要如此说话吗？世子，北秦大军
距此地不过2日脚程，还请世子只谈军务，莫再谈论私情。秦哥，我们的关系好不容易有所缓和，难道现在又要重回陌路了吗？秦哥，你放开我！你秦哥，这是军中最好的金疮药，对愈合伤口、去除疤痕有奇效。你先且用上吧。秦哥，我知道你还在稚气，但是你的伤口耽误不得。我先给你把药涂上，我们好好谈谈。药我收下了，要是没什么事情的话，就先走吧。我还有很多事。漂泊在宿命中的魂魄，揉碎在你梦中入睡眠梦。风离，你混蛋！你放开我！你先好好上药，否则免谈。你这无耻！秦哥，我知道你还在生气，我错了，我不该错心楚微云，让你身陷险境，更不该让你伤心这么久，致使你我之间变成如今这般局面。秦哥，我希望你不要跟自己的伤口置气，我帮你上药，轻轻的，好吗？谁让你上药的？我自己就是医者，我自己的身体我自己最清楚，就不劳世子费心了。这伤口你自己不好处理，别逞强。还说不严重。秦哥，我知道你恨我，怨我。从前是我混账，不懂得珍惜。从今往后，我会加倍对你好，不让你受委屈。弄疼你了。你放肆！秦哥，我只是心疼你。药伤好了，世子该走了。那你好好休息，有事随时让巧儿叫我。秦哥，我知道你心结未解，我不会逼你。这一次，无论如何，我都不会放你走，换我来等你。可曾心有悔？丝丝旧情，何处是心间？隔窗夜夜听落雪。舒淇哥，你怎么这么没出息啊？秦哥，我思来想去，此次你带队突袭北齐后方，到底还是凶险。我不能让你独自冒险，我同你一起，剩下的军务暂由副将代管。不可，你是我军主帅，三军心之所向。北军虽然暂时不用你，但是局势随机应变，而只有你独坐军中，才能稳定局势，随机应变。正是因为局势凶险，我才不能让你独自涉险。全军的身家性命全系你一人身上，他们比我更需要你。况且我也不是一个人独自前去，而你在这儿，才是我最坚实的后盾。秦哥，
秦哥，你记住，此行的目的是为了烧毁粮草和收集证据。若事不可为，一定要自保。虽然说北秦已经在我军的控制范围之内，但是万事皆要小心。我处理好军务，会立刻去接应你。好，我自有分寸。秦哥，万事务必小心。我等你回来。驾！怎么回事？这心中怎么如此不安？爷，出事了！怎么回事？把话说清楚。属下刚刚截获了北秦密报，他们不知从何得知我军全部部署。现如今他们不仅全面防备，还在大本营处设了埋伏。我军派出去的突击小队，恐怕有去无回啊！什么？秦哥，火速调兵支援前线。风四，设定所有去接应突击小队。是。大家按计划行动，你们负责分回粮草，我潜入北秦主帅处探查情报。如果遇到危险，应当以性命为重。公主，你一人独行太过危险，让属下与您一起吧。探查情报这种事，本来就是人越少越好，人多反而受牵连。况且，根据我们得到的消息，北秦少帅和金瑞尽在前线，现在营内守卫空虚，我一定会保全自己的。可是，没有可是，现在是军令，事成之后，在营南十里处汇合。行动。公主，快跑！中计了！大楚公主楚清歌，本王已恭候多时了。楚清歌，你终于落到我手里了。这是大楚全部的作战部署。你一个大楚人，为何要帮我？因为我想要风离叶和他所爱之人楚清歌通通死无葬身之地。敌众我寡，对方又全副武装，若此时应平，无异于以卵击石，唯有智取，方有一线生机。少主布下这天罗地网，只为捉我一个小女子。我真是受宠若惊啊！小女子，不，你怎么能算是小姑娘呢？传闻大楚九公主智勇双全，又倾国倾城。今日本王一见，果然名不虚传。少主，什么狗屁智勇双全？他楚清歌不过就是个草包，都是一些上不得台面的小手段罢了。楚清歌，你本来就是一个草包，不好好做你的废宅弃妇，非要跑到军营里来逞什么英雄啊？你落到如今这般下场，真是活该啊！听着，姑娘与我竟是故人，
你算什么东西，也敢跟本姑娘攀故交？那这位姑娘是哪路的神仙？藏头露面的样子，像极了阴沟里见不得光的老鼠。我楚清歌就算落难，也是光明正大，总好过某些人连面都不肯露。楚清歌，激将法对我没用，你到现在还觉得你那些小聪明能保住你的命吗？你以前再高贵又如何呢？现在不还是栽到我的手里，成了我的手下败将？姑娘这副上不得台面的样子，倒是让我想起了大主同样见不得光的云郡主。你贱人，死到临头了还嘴硬，看我怎么收拾你！就连这副狗急跳墙的模样都与他十分相似，我倒要看看这面纱下到底是不是我的故人。哎呦，嘿嘿，小娘们性子还挺烈啊，不过我喜欢。公主，传闻你智计卓绝，破我北秦非人在先，解楚军疫病在后，如今又带着你的手下闯我北秦大营，如此能耐，又怎么会跟我军中一弱女子计较？爸，就让这个贱人再得意片刻。这可是北秦的营地，北秦少主恨透了楚清歌，绝不会轻饶的。这人9成9就是楚微云无疑，没想到泄露我军机密的竟然是他。当务之急，先脱困要紧。少主谬赞，我无地自容，任凭我机关算尽，如今不还是你的阶下囚吗？好一个临危不乱的巾帼英雄，真是好气魄！都到这般田地了，还有心情跟本王打趣？不过公主，你以为本王不知道你是在拖延时间吗？哼！怎么等着你的手下过来救你？可惜啦，这个时候啊，他们恐怕已经在黄泉路上相依为命了。你有胆识，有气魄。哎呀，女人家家的，玩什么剑？若公主执意与他们相见的，本王倒是可以圆你这个梦。看在公主如此绝色的份上，本王倒是可以留你一个全尸。少主，北秦少主是个枭雄不假，但也是个十足的色中恶鬼。既然如此，我不如将计就计，诱其近身，放松警惕，再伺机杀之。少主，没想到少主对清歌这蒲柳之姿这么感兴趣，真是我的荣幸。本少主没想到公主不仅绝色，还如此的解风情。楚清歌这个贱人果真疯了。风里夜，你真该亲眼看看，这就是你心心念念爱的女子，轻浮放任，不知廉耻。我军守卫森严，她不过一个女人，谅她也翻不出什么风浪。好啊，想我北秦少主玩女人无数，还没玩过敌军上战场的公主。来呀！传本王口令，所有人给我退出去！没有本王的命令，不管发生什么声音，都不得靠近。是。
是。楚清歌这个贱人，竟然真的能勾引得上北清少主。罢了，楚清歌，就让你再得意一会儿，我倒要看看，等风立业知道他挚爱的女人为了活命而在敌军少主的身下辗转承欢的时候，会是什么表情。媚人儿，现在只有咱们2个人了。世子，真的要穿着衣服办事吗？对，是本王心急了。美人，等我一会儿。嘿嘿。你这个贱人！生你是炸香！来人！少主忘了吗？你亲自下的命令，你不愿天亮之前都不会靠近我。秦哥，就先走一步。来人！一帮饭桶，都给我滚过来！少主，秦哥那个贱人把本王刺伤之后逃走了，找！给本王出去找！天亮之前找不到人，劈头来见！是，滚！是，都去找！楚清歌，你这个贱人！我让你求生不得，求死不能！这北京蛮人还真是皮糙肉厚，我那一刀下去，居然没能了结他。今日之事，处处透着蹊跷，到底为何会泄露军机？那些随我出生入死的将士，是我楚清歌愧对他们。待我回到大楚，必当会对你们。跑啊！不跑了！本王输了，你是逃不出我的手掌心的。本来本王念在你姿色尚可的份上，还想领你个全尸，想不到你竟如此不识抬举。那真是谢过少主了。怎么，还想用你那古怪的点穴医术伤我？哼！告诉你，本王既然已经知晓，就绝不会再被你伤到半分。果然，那鬼就是楚微玉。这一招，我在来到这个世界之后，只当着他的面用过。放肆！一个低贱的婢女，也敢在我们家监主面前大呼小叫！你做了什么？这个血足以让你疼痛致死。敢伤我的人，小惩大戒吧。哼！楚清歌，还有什么手段？尽管向本王使出来！不妨告诉你，就你那点小伎俩，本王早已知道的一清二楚。哼！今天你只配死在本王刀下！北前贼子，胆敢伤我清歌！风离叶，你这个傻子，谁准你过来的？是风离叶，是大楚战神风离叶，他怎么会在这儿？他不是应该在前线吗？风四，我去找清歌，你带将士分头行动，你带队解决北京大营后，立刻前来接应我。撤！跟我走！撤！闭嘴！废物！怕他做什么？他只有一个人，给我杀！
休要猖狂！大楚战神又如何？如今你不过是只身一人，而我身边都是我北齐的精英。如果你敢放肆，我就让你的心上人潇湘玉死。放了他，做你人质。换你做人质。风离叶，真当本王是傻子吗？她可是你们大楚皇上最疼爱的九公主，楚清歌。她在我手上的价值，远比你这个硬骨头强。那你想如何？很简单啊，既然你肯为了她只身一人闯我北秦大营，想必早已将生死置之度外了吧？那就一命还一命。不要！北秦精锐尽在，不能硬拼。按照风四他们的速度，攻到此处最多只需一盏茶的功夫。我只需要稳住他们，拖到风四赶到，便能脱困。好。风离叶，本公主不允许！我命令你立刻走！闭嘴！好啊，好一对情深意重的有情人呀！本王都忍不住向你们落泪了。可惜啊，本王答应了别人，不能让你们死得太轻松。受谁之托？你好像没资格向本王提问吧？3刀6洞，自己捅。不行！闭嘴！不行！怎么，不敢捅啊？你要不捅的话，那我这3刀就只能扎在你这个细皮嫩肉心上人身上了。别动他，冲我来！好，有计划，那就请吧。我们的大楚战神。不行！风离叶，不要！秦哥，我欠你2朵，至今为止都没有给过你一个正式的道歉。若能用我这一命换你周全，我求之不得。这一刀，帮我在新婚之夜险些将你掐死。你的绝望与挣扎，我后悔至今。有前方士兵脚步虚浮，显然是重伤未愈，是突围的机会。怎么回事？禀少主，属下忽然膝盖剧痛，应该是之前久战未愈，这才……废物！回去将你军法处置。这个位置，北秦少主在我师部之内，是我能一击得手，也能突围。风离叶，还不继续？不要！秦哥，这第2刀，怪我偏心楚微云，每次让你受伤，独自流泪，怪我眼盲心瞎之罪。风离叶，我原谅你了，你别这样。秦哥，就算你真的原谅，我也没有办法原谅我自己。这第3刀，怪我让你流血流泪，防止你一生不管的风离叶，若还有今后，我一定。风离叶，听啊，
多美妙的声音啊！哭什么？给本王笑！方莲月，本王真是没想到你也会有今天啊！你不是大楚战神吗？你不是所向披靡吗？啊！这些年来，我北秦将士在你手下受尽屈辱，你可曾想过会有今天？像一条丧家之犬一样，在我手底下摇尾巴乞怜啊！西北树丛鸟雀惊飞，援军到了！少主，少主，不好了，楚军要杀过来了！你说什么？一支楚军精锐捣毁我军军营，捣毁所有粮草，我军伤亡惨重，马上要杀到这里了。少主，我们还是快跑吧！王离业，没想到你还有后手。好，那本王今天就杀了你们两个，黄泉路上做到苦命鸳鸯。你何时令本王这么近了？你现在资格向我提问？剿灭北秦贼寇！风离，你醒醒，我不准你死！秦哥，别哭，我不想看你哭。我不哭，风离，不要！公主，你终于醒了。巧儿，风离他怎么样了？你有伤，不能动啊！我要去见他。公主，你怎么？他现在怎么样？大夫说，世子这3刀下手很全，且没有留有半分余地。万幸世子根基深厚，且常年征战，练就了一副钢筋铁骨，这才勉强扛了过来。你走吧，公主，我来照顾他。公主，您自己也身受重伤，且营中也有医官照料，您还是……我就是最好的医官，他的病我来治。行，末将就在营外守候，有什么需要，公主随时吩咐。风离，你不会有事的。你醒了，你别乱动啊！我若是再不醒，就要被公主的眼泪给淹了。你还开玩笑？你知不知道，你差点就……放心，我没事，我自有分寸，不会做那无把握的事。如今战事已定，你大胜归来，北秦少主也成为我们的阶下囚。我这3刀没有白挨。说到战事，你不觉得我们这次的遇险十分蹊跷？我军消息层层封锁，可北秦却洞悉前线与大营的部署。我觉得这一切实在太巧合了，我们军中有内鬼。你是怀疑楚为云？不错，那女子的身形、言谈都像极了楚为云，而且我那个秘法也只在楚为云面前展示过，就连你
都未曾透露过。可惜啊，本王答应了别人，不能让你们死得太轻松。那就是他，他心思确实歹毒，屡次害你。不过，也只是一些后宅的阴私手段。这通敌叛国的事，他怎么敢？我也不希望，但我只是怕他早已恨我入骨，为达目的不择手段。这些都还只是猜测，若真想知道真相，我们把他叫过来，当面对质。方四，世子，属下在。去将云郡主请来，立刻。是。若真的是楚为云，世子打算如何处置？往日他做的错事确实不少，可我念在他母亲对国公府的恩情，对他别有照顾。倘若他真的通敌叛国，我也容不了他。怎么就你自己？燕，属下刚刚去郡主的营帐，这才得知，郡主早在受辱之后的第2天便已偷偷离去，自那以后再也没有回过营。什么？他走了？是。此外还有一事，属下刚刚得知，在世子与公主奔赴前线那日，你们刚离开不久，云郡主便以备马为由，刻意支开了营帐外的所有守卫。他自行离去，还支开了守卫。按照他离开的时间推算，正好和军情泄露的时间十分吻合。那些俘虏中可有他的身影？不曾。那就查，传令下去，全力搜捕楚为云，活要见人，死要见尸。是。等等，不仅要查楚为云的下落，牢里那个北秦少主也需严加审问，泄露军情的根源必须查个水落石出。这样双管齐下，就算楚为云不是奸细，也定不会让真正的内鬼逍遥法外。按照公主说的，即刻去办。有消息，立刻召回。是。秦哥，我已经迫不及待想要回家。秦哥，回到京城，我想和你重办婚礼。你若想天涯纵马，我便陪你走遍大楚这万里山河；你若想安稳度日，我便在府里为你种满你喜欢的鲜花。秦哥，你愿意吗？我愿意。电台相拥一种，燃尽离别苦，回首浮生如梦，只剩爱恨归尘土。看，那就是最近闹得满城风雨的主角。听说世子在军中明明已经和云郡主暗通款曲，如今却又不可负责了。就是啊，听说云郡主早早就回了国公府，整日以泪洗面，怕是受尽了委屈。男人三妻四妾本是常事，更何况是世子。要我说，定是公主善妒，容不下郡主。哼！别再找胡说八道，没有东西。秦哥，我没有。我信你，定是那楚微怀恨在心，
用这些阿杂手段换你我名声。我正要找他，他竟敢送上门了。我们走吧。风离叶、楚清歌，你们竟能从北秦的围困里脱身。不过没关系，今日接风宴，我将京中数一数二的权贵都请了过来，待我将你们始乱终弃和擅妒的名声坐实，看你们身败名裂，还如何在京中立足。姑母，云儿本不想打扰您和各位贵人，云儿实在是没有办法。在军中的时候，世子他，云儿已经是世子的人了。云儿不求能有什么名分，云儿只求能陪伴在世子身边，就心满意足了。满口胡言！本世子从未动过你一根手指。楚微云，你竟还在这儿肆意造谣搬弄是非！你与北秦少主那些，不可！他怎么会突然提及北秦？那时我分明乔装打扮，伪装的极好。不对，若真掌握了证据，早该将我拿下。既然没有实证，若是当场作证，我就说他们是气急败坏，反咬于我。他当日精心伪装，我们并无实证。若现在揭穿，只会打草惊蛇，也会让这些权贵认定我们倒打一耙，诬陷于他。难不成我们就任凭他肆意污蔑？那日我们已经给足了他面子，严令三军守口如瓶，谁成想他居然钻了这样的空子。世子，男子汉大丈夫，敢做就要敢当。你既然与郡主，就该负责到底，否则岂不是始乱终弃，害了他一身呢？公主虽然身份尊贵，但也当懂得夫为其刚，宽容大度才是。如此善妒，岂为贤妇？唉，李烨，你确实该给云儿一个交代。母亲，我与楚微云之间清清白白，曾无半分逾越。叶哥哥，你那日可不是这样说的。亲热的时候叫人家小云儿，现在却连名带姓的唤人家楚微云。这黎世子看起来也不像薄情寡义之人，没想到竟然做出始乱终弃的荒唐事。就是啊，这云郡主与他亲近多年，就算没有此事，也该将人迎进门才对。早就听说九公主善妒，没想到竟然是真的。都生米煮成熟饭，还不让人进门？哼，云郡主实在可怜啊！楚微云，你怎能如此厚颜无耻？你能奈我何？郡主，你言之凿凿，说与世子已有夫妻之实。那我且问你，这世子的腰间有一块旧伤疤，形状如何？长约几分？是横是竖？是竖的，长约2寸，不3寸。本世子腰间没有伤疤。这云郡主不是说和世子已经发生过了吗？啊？怎么连伤痕都说不清？就是，莫非真有隐情？难道咱们都被他骗了？难道这平日里装傻的举动都是假的？不是的，是那日烛火太昏暗，云儿并未看清。既然郡主未曾看清，那可有别的人证能够证明这世子曾去过你的房间？当然有，我的贴身侍女可以证明。你的贴身侍女都已经死了，至于怎么死的，郡主心中应该很清楚。她是因为……楚清哥，你闭嘴！郡主怎么慌了？莫非那个男人并不是世子，而是一些不三不四的，比如莫城、南陵？不是的，你胡说！
我早晚绵绵给你下了足够的没有？那3个男人也是给你准备的，凭什么你没事？你怎么会想到的反而是我？什么？云儿，你怎么能做出如此糊涂之事？什么？居然不是和世子，而是与下界的南陵，还是3个！他竟然做出如此丑事，还想攀污世子。照他这么说，还想污蔑九公主，没想到他竟然做出如此龌龊的事。哼，亏九公主以前还总是在皇室面前帮他说话，这云郡主居然如此丑恶。什么单纯善良？我呸！离世子都成婚了，还围在离世子身边，小狐狸精一个。你们炸我！如今事情败了，我在京中再无立足之地。若他们在当众拆穿我与北清勾结，你若是心怀坦荡，又何惧我的试探？楚微云，你屡屡出言诬陷，又牵扯北侵，快传大夫，快扶他回房去！诸位见笑了，待老身处理好相关事务，肯定会上门谢罪。国公夫人言重了，我等先告辞了。今日之事若非你机智，否则我们怕是要百口莫辩。待他醒来，定要与他对峙他与北秦勾结之事。不好了！世子、夫人、公主、郡主他在撞晕，他突然发难，将奴婢打伤，从后门逃走了。什么？奴婢不会武功，实在是拦不住会点拳脚的郡主啊！冯四，传令下去，全城搜捕楚微云。是。李烨、青哥，今日委屈你们了。府中差事由老身来处理，皇上还在宫中等你们，你们速去觐见吧。儿臣告退。臣参见陛下。免礼。好，干得好！李烨，这一仗打得实在太漂亮了，不仅扬了我大楚国威，还能让北齐丧尽军粮，就连他们的少主也成了阶下囚。凭此一役，未来50年之内，他们元气大伤；未来50年之内，休想再犯我大楚疆土。不愧是我大楚的战神啊！陛下谬赞，臣不敢居功。保家卫国，乃臣分内之事。此次战役，靠的是战士搏命，三军齐心，自然更离不开公主雄才大略。那是自然。怎么样，父皇，青儿没有让您失望吧？朕让你随军，原是想让你们新婚燕尔，不让你独守空房。谁成想你居然闹出这么大动静来。不过此役确实功不可没。臣感谢陛下将青哥送来军中，才使我军莫城一战如虎添翼。救治将士，制破敌军，化解疫情，就连突袭敌营亲自上阵。朕的小青哥长大了呀！哎，李烨，你这是做什么？陛下，公主之脑远胜战报所述，若非公主数次力挽狂澜，我军战士未必能够如此顺利。此事全军上下皆可为证，因此臣恳请陛下为大楚战士楚清歌正军功之名。李烨，李烨，清歌本就是金枝玉叶的大楚公主，皇室身份地位尊贵，生来应有尽有。朕实在不明白，她还需要什么军功之名啊？我要的从来都不是你的愧疚，也不是世子妃的虚名，而是堂堂正正一个人该有的尊严。
陛下，战场上，他首先是楚清歌这个人，一个有胆识、有谋略、有担当的战士。这些卓越的功绩，并非九公主这个封号，而是他楚清歌这个人流血流汗、孤军奋战换来的。这些功勋属于楚清歌这个人，并非九公主这个封号。陛下，臣以墨城之战3军主帅的身份，恳请您给他应有的荣光。主朕思虑不周了。既然如此，那就准了。以大楚律，给楚清歌记1等功，赏黄金1万两。儿臣领旨谢恩。按律，有如此不是军功者，应封赐将军。可是我大楚建国数百年以来，从未有过女将军。陛下，军功不赏，只论功过，不论男女。哈哈哈哈！说得好，今日就开个先河。九公主楚清歌智勇双全，战功彪炳，特封将军之职，并赐将军府邸1座。儿臣领旨谢恩。父皇，您放心，前儿一定会以手中长剑，守卫我大楚的江河。我没想到，我那日跟你说的话，你全都记下了。你说的每一句话，我都记得。以后，你就是楚国公主，楚清歌，也是女将士，楚清歌，更是你自己。那封大将军，往后在朝堂之上，你我可是同僚了。不知在下能否有幸参观楚将军府邸啊？楚将军的将军府果然气派，若是修缮完毕，怕是连我的国公府都要相形见绌了。那是自然，谁让我是大楚第1女将军？如今名声尽毁，患上了花柳病，你们都是封侯败将，如今还想风风光光办大婚，做梦！有楚微云在，定要让你们秦氏变丧事。世子，公主，怎么回事？行色匆匆，是有什么事吗？今日午后，有人在公主的将军府附近发现了一个可疑的女子，我怀疑是楚微云。属下已经加派了3倍人手，严密搜捕。还有那老李的北秦少主吐了点东西出来。怎么说？他亲口招供，当初泄露我军防部的正是楚微云。果然是他。我和他自幼一起长大，一切小事都可以迁就他，唯独通敌叛国，这是重罪。若是我再因为母亲当年的情谊包庇他，那我跟那些卖国贼又有什么区别？你不必如此苛责自己。楚微云虽然是对你有恩，但是封家这么多年待他不薄，早就已经还清了恩情。现在当务之急就是要捉住他，以免他再生祸端。你说的对，无论是通敌叛国，还是对你的伤害，他都应该得到应有的惩罚。吩咐下去，在我和公主大婚之前，
务必将楚微云擒拿。是。快放那边去，小心点啊！哎，今天可是重要的大日子啊，千万别出岔子。放心，明天是世子和公主的大婚的日子，天大喜事，咱们哪个大爷？你们可不知道，我们家公主跟世子那是经历了多少磨难，终于有情人终成眷属了。可不是嘛！听说啊，公主的绣衣还是世子亲自盯着绣的，可漂亮了。那可不嘛，那必须得漂亮。大婚，等我把这剧毒投到井中，你们就去阴曹地府做一对夫妻吧。啊，慢着点儿！哎，怎么看你这么面生啊？你是哪里的丫头？世子和公主大婚，府里人手不够，我是被新招进来的。是吗？我怎么看你十分眼熟呢？有点像云郡主。哎呀，你看错了吧？她怎么可能是云郡主？云郡主虽然说比不上咱们公主倾国倾城，但也算得上娇俏可人。你看她这个……哎，快走吧，咱们还得去布置婚房呢。说的也是。不过说起来啊，好久都没见过那个云郡主了，她不来才好呢，省得搅了咱们公主和世子的喜事儿。要我说啊，咱们公主和世子那才是天造地设的一对儿。风离夜，楚清歌，你们这对贱人，害得我如今我人不鬼这个模样，丫鬟都敢对我踩一脚。你们还想安安稳稳的成亲？做梦！我要让你们整个国公府的人给我陪葬！就是他，就是他，他在那里！楚微云，你果然来了。是你们这对狗男女，故意散播婚讯，设局引我前来，对不对？若非如此，你又怎么会现身呢？只是我没有想到，你竟然想要毒杀国公府满门，那又如何？你们难道不该死吗？你们害了我，就该陪葬！你们还想风风光光大婚，琴瑟和鸣？我呸！痴心妄想！你们就该给我赎罪！楚微云，从前我认为你只是善妒，但如今看来，你根本是个是非不分的蛇蝎。将你推入深渊的，一直都是你自己。你纵使有千般的不满，也不该通敌叛国。楚清歌，你算个什么东西？你也配在这里高高在上的谴责我？现在是在笑我炫你的成功吗？你有什么好得意的？我杀了你！风离夜，怎么能这么对我？难道我娘是你娘的救命恩人？救命恩人又如何？若非你通敌，我本可以保你一世荣华。可是你偏要勾结北秦少主，即便是再大的恩情，我也没有办法再包庇。你个风离夜，这就是你们封疆对待救命恩人的态度吗？幸好，我娘不是你娘的救命恩人，要不然我就算是做鬼，我也不会放过你们两个贱人的。楚微云，你说这话是什么意思？当年我娘跟你娘发生争执，你娘是在我娘盛怒之下把她推下去的，可是我娘不小心也跌了下去，苍天无眼，将我娘坠楼身亡。
却将你娘的一家人活了下来。他怕世人知道他害死了人，竟对外谎称我娘是为救他而死。可笑的是，王氏那群人还信以为真，将我封做了郡主，送到了国公府，让你们国公府这群草包围着我团团转。楚为云，你此言当真？不然呢？我本来可以把这个命一辈子藏在心里面，10年，都怪你娶了楚清哥这个贱人，你就不要怪我鱼死网破了。楚为云，这件事分明就是你母亲害人在先，风离叶他母亲非但没有追责，反而还帮你们遮掩，保全了你们的颜面，甚至还赏赐你不该属于你的郡主的身份。你这样做与恩将仇报有什么区别？你给我闭嘴！楚清哥，你个贱人，哪里轮得到你来说话？不管真相如何，我娘终究是死了。我本来都念着我和风离叶能够白头偕老，我才按着不提，可没想到风离叶你负了我，楚清哥你害了我，那就不要怪我翻脸无情，我才不管什么恩将仇报，我现在只想让你们这群狗拿你的命！这楚为云简直像条疯狗。就是啊，亏我们之前还以为他人美心善，原来都是骗来的。之前他总是造谣九公主，没想到他才是最丑恶的那个。国公府好吃好喝养了他那么多年，原来养了一条白眼狼。没想到这么多年，我竟错把仇人的女儿当做恩人，还对你百般纵容，甚至伤我挚爱之人。楚为云，从今往后，国公府恩断义绝。凭什么？你国公府答应过我，要照顾我一辈子，怎么能够食言呢？是，我是隐瞒了真相，可你那个好娘亲呢？她不也是做贼心虚，怕世人知道她害死了人，这才假模假样的将我认作恩人之女。让一风离叶就何该娶了我，偿还这笔债？这都是你们欠我的！你说什么？云儿，这么多年，原来你竟是这样想我的！你这个老东西，少装模作样的，如今还在这假模假样的演戏，被我拆穿了，你还有什么好狡辩的？云儿，你错了。我对外称你为恩人之女，从来不是为了自己遮丑，我是不愿你一个孤女被你那罪孽深重的娘亲连累。我可怜你孤苦无依，想给你一份体面。这么多年，我保守这个命，就是为了能让你堂堂正正的活着。这么多年的良苦用心，终究是错付了。娘还是第一次给我买这么好吃的食物，还有这么漂亮的新衣服。你说什么？你让我替你牵线，把云儿送进尚书府？你是疯了吗？你明知道那老东西年逾70，专取幼女享乐，你竟然为了几两银子就要将他推入火坑吗？自从他那个短命鬼亲爹死了以后，我连个像样的男人都找不到。把他卖到尚书府，我得银子，他得前程，我也好找个男人改嫁，这两全其美啊！你我自幼相识，这点小忙你都不肯帮。正因为我们自幼相识，我才不能眼睁睁地看着这样年幼的云儿踏入火坑。你今日这话，我只当没听过。你若愿意，我可收云儿为义女，我国公府定会将她养大成人。收为义女？什
少在这儿假惺惺的装好人了！你不就是想让我洛可抛弃青羽的恶名，好衬托你国公夫人的仁善吗？真是沽名钓誉啊！你怎么能这么想我呢？我俩手帕交，我是真心为你们母女打算，不忍见你们误入歧途。手帕交，从小你就事事比我强，我一直活在你的光芒之下。你嫁入国公府，享尽荣华富贵，我呢，嫁了个短命贵手的活寡。行，既然你不肯帮我，那就去死吧！不可能，不可能，是你们三个，都是你们这三个，你们这群道貌岸然的伪君子，编造的谎言，想伤我的母亲，做梦，我一个字都不会相信的。是谎言，是我母亲用尽一生用来保护你的谎言。我不想让你知道你入侵是如此卑鄙之人，更不想让你知道你根本就是他待价而沽的货物。他是在保护你，楚微云。他用心良苦，苦苦经营着你和你母亲那一点点可怜的体面，换来的却是你恩将仇报、通敌卖国的模样吗？时至今日，你还不知悔改，还当真跟你母亲一样卑劣自私，还真是一脉相承啊！我这一辈子，我就是一个笑话。冯四，将他好生安葬。是。终于，一切尘埃落定。秦哥，从今往后，你就是我名正言顺的妻子。是啊，一切种种已经收场。现在看来，恍若隔世。你留下只在眼角标记，却忘记前世。从前欠你的洞房花烛夜，如今终于补上了。往事暗沉不可追，从今往后，再没有任何可以将我们分开了。我定会珍你、重你、爱你，一生一世，绝不相负。那你可要好好遵守这些约定，要是违背的话，我就回我的将军府去。不敢，末将永远是楚将军身边忠诚不二的贴身侍卫。那我可要问问你，贴身侍卫都做些什么？启禀将军，从今往后，不论是视察擦剑，还是暖床叠被，只要楚将军一声令下，末将在此不言，随叫随到。就这些？还有，无论是今夜，还是往后的夜夜，末将都好生侍奉将军。小小侍卫，油嘴滑舌。春宵苦短，我的将军。